你偷看啥呢？你看，你把你哥都气走了。走开！走开！它长大了还蛮多呢，只不过因为跟大肉相比较的话，总看着小一点。你说话了吗？打死你！我说半天了。你说啥呢？我说其实小肉已经长大了，只不过对比大肉总感觉它小，但它现在这样看真的不小。是的，它就是长大了，只是红烧肉太大了。对比这个肥猪，小肉根本不算啥。你是在加班吗？怎么回事？他们老来骚扰我，都是阻止我加班的罪魁祸首。你去找你弟弟睡，你别老在我这儿。困了。妈妈要去晾衣服啦。你要去晾衣服了？没有啊，我要催你晾衣服。不是说你晾吗？你快去了，快叫你爸爸去晾衣服。你加班没？加班呢？加班摸他呢？